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美国加州临床心理师 Caitlin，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们想要跟大家介绍的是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就是如何释放储存在身体里头的那些创伤的情绪。那有些人可能已经知道，其实我的专长是在做创伤的处理。那其实我们会发现呢，创伤会储存在我们身体里面。那我们要怎么样把那些受伤的情绪把它释放出来呢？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些我自己觉得很有用的一些小方法，那我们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在我们开始之前一样，我们这个频道是跟心理相关的哦，所以如果你对这样子的议题有兴趣的话，麻烦帮我们按下订阅跟小铃铛哦，这样我们未来一有新的影片的时候，你就可以收到通知了。好了，今天我跟平常的方向不太一样，就是我今天其实是坐在瑜伽垫上。那如果你在家里呢，就自己找一个你觉得舒服的地方，然后你可以试着练习，可以是地板，又或者是如果你觉得床上比较 OK 的话，也是可以的，只要能够支撑你就好了。那想要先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我们会说我们的情绪或者是我们的创伤是会储存在我们的身体里头呢？你要想想看哦，就是我们成长的过程当中，例如说像0到2岁中间过程，其实我们是没有所谓的语言的，因为我们不会说话，我们还在学习，就是大家在跟我们说些什么，所以我们没有所谓的记忆。很多东西其实是我们没有办法用语言建构出来意义，所以我们没有办法记得。但是我们的身体经历过这些事情，所以我们身体其实会记得这些事情，所以我们身体它会有它自己的记忆。就像你小时候，也许如果你有学过骑脚踏车的人，又或者是你有学过其他一些运动的话，你会发现过一段时间之后，你可能会觉得身体不太适应，不太记得。但是当你一马上骑到脚踏车上，你身体会记得，这就是所谓的身体记忆。那今天要跟大家谈另外一个部分，就是筋膜。我们的筋膜呢，其实是跟我们全身所有的器官都有连接的部分。那我们其实它自己有它自己的一个记忆系统，运输的方式呢是透过像凝胶式的，然后储存在筋膜里头，像水一样的这样子的一个流动的方式。而且更妙的是，筋膜它的速度比我们就是大脑去想说，我现在是在一个危险状态，还要来得快。所以你会发现有的时候呢，你在某一些状况下，你自己都还不清楚到底为什么，可是你已经身体有一些反应了，这可能就是因为你的身体已经感觉到我是在一个危险的状态。所以我们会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练习，增加我们对我们自己的身体的感知，还有那种感觉，还有我们对身体的敏感度，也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呢，来把我们一些储存在身体的部分的一些情绪一个一个释放。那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几个部分呢，我想比较简单的，我们先从最简单的方式开始。那有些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先透过自己身体 sensation， 就是感官的一些知觉的敏觉度，还有去感觉我自己的感受是什么。那有的时候我们可以用，例如说像是一颗网球，又或者是呢，我们可以透过用这样子的一个 roller。那可以怎么做呢？大概就是把它放在这里，然后呢，我们可以例如说让它在你自己的身体的旁边，然后例如说像这里，在髋关节的部分，你可以这样就是滚，去滚一下，你去感觉一下你自己的身体是有什么样的感觉。当你滚过这一些部分的时候，你的身体有哪一些的感受？那这个部分呢，就会帮助你去提升你对于自己的身体的觉察。你那个身体有没有感觉到很紧绷，还是觉得很酸痛？那这个是一个部分。那你可以透过这个滚轮的方式呢，把身体可能其他部位滚一滚，让你去感觉到自己的身体对于这样子是有什么样的感受。另外一个是可能例如说像是在我们的手臂这个部分也是一样，可以就是去滚它，然后去感觉一下在我的手臂的后头，又或者是手臂这里我有什么样的感觉。 OK， 那当然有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好像没有太多的感觉跑上来，这也是正常，因为我们其实
很多时候我们是跟我们自己的身体有一个 disconnection， 就是切断的一个部分。所以另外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做法呢，不是做 prank， 但是呢，就是让自己直接躺在这个滚轮上，然后你就是这样子静静的躺在这上头，感觉一下你的身体躺在这个滚轮上是什么样的感觉，是有哪一些感觉被滚轮碰到的时候，你的身体有哪一些感觉，哪个部分比较有感觉，然后静静的在这里跟你自己的身体相处个2-3分钟，去感受一下有没有什么样的感受，包括情绪跑上来。OK， 那这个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去一个一个去发现自己身体敏感度。那这个是一个部分，另外一个呢 TRE 就是释放，就是在身体里头的 tension release exercise。 那它有各种不同的 exercise， 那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部分呢，是我自己觉得我还蛮喜欢的，然后我也常会在我的 session 里面跟我的个案一起练习。那我们一起来练习看看，那试着呢让自己找一个比较舒服的地方可以躺下。 OK，就慢慢的躺下之后呢，一样，你的双膝是微曲的，然后呢，让你的双脚是合并的在地上，然后让你的膝盖微微的张开，慢慢的张开。OK， 好，那手呢，手臂就是放平，轻松的放平，然后接下来呢，让自己膝盖一寸一寸的往上移动。 OK， 每隔一次你就让自己停留在那里。有的时候你的身体可能会开始颤动，这是正常的，就让自己的身体去动。然后接下来另外一个部分是，当我们躺平了之后呢，让我们臀部往上移，停在这里1分钟，再慢慢的把我们臀部放下。 OK， 好，那一样的，我们透过这样子慢慢的移动髋关节的部分，我们可以慢慢去感受到我们身体的一些变化。例如说像我现在动到这里，我就会开始感觉我身体在颤动了。如果是这样的话，就让你的身体去颤动大概1分钟。那如果你觉得很不舒服，觉得这样子一直颤动，你觉得很不舒服，你可以试着把脚掌放平，然后将脚摊平，这就是一个停止的动作，让自己可以休息。 OK， 那这是一个。又或者是呢，两脚跟你的那个瑜伽垫或者是你的肩膀同宽，然后将你的膝盖靠近。那一样，我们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姿势呢，将我们的臀部上提，然后这样停留在这里1分钟。当然有些时候你可能就会开始觉得自己身体会颤抖了，那这是正常的，也没关系，就让自己的身体颤抖。1分钟之后，我们慢慢的将臀部放下，然后一样的慢慢的一寸一寸的把膝盖打开，去感觉一下自己的身体有没有什么样的变化，尤其注意一下自己的那个髋关节有没有什么变化。通常在我们的这个腹部、臀部这个地方，是我们储存我们情绪的地方。那所以呢，我们在做这样子一个练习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现自己身体会开始颤抖。那如果有的话，就是让它抖个大概1分钟左右。当你觉得很不舒服的话，一样，我们一个停止动作就是让脚放下，这样就可以了。今天就先跟大家分享这几个我蛮有效的一些身体释放压力还有情绪，然后去了解我们身体的一些步骤。那这是我觉得我们可以疗伤，也就是恢复我们自己内在的创伤的第一个步骤。
很多时候我们必须要从我们身体，也就是从内开始去疗伤。那今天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不知道你觉得这样子的影片对你有没有帮助呢？又或者是你觉得对其他人是不是有帮助？如果有的话，麻烦帮我们在下面留言、按赞跟分享出去哦。那我们下一次见了，拜拜。